现在回答他一下呢。他现在他写信问我说，这个大和弦跟小和弦呢怎么样？我认为你小和弦暂时不要再弹它，不是不要，现在暂时以你们这个弹琴的时间的话，就暂时不要，你就先把这个你这个大和弦啊，对不对？那我上次讲过，你就是你还不错了，大和弦你就，我的意思说，本来你们练认证式对你们来讲的话，就是算是应该讲是还蛮遥远的了。那可是这个也是迟早要学，你还就是当你就是你每次练完这个认证一、认证二的时候，认证三的也还哦，我不知道那个有没有教过，就没慢慢来，就认证三也是一大堆东西啊。认证四的话，也就是所谓这个音阶啊、什么地盘的这些东西。认证四等于你要练到认证四的，要了解的话，已经要牵涉到差音、即兴这些东西。所以有等于说，你练琴的时候，你每次啊，先把这个认证一啊、认证二弹得滚瓜烂熟的，这些已经很熟了，你再去弹认证四的东西，有多余的精神。那像美辰的话也不错了，他有这个精神的话，就是他还练个整个大和弦下，那我觉得这样已经很不错了。小和弦你不要再费心思在这上面了，因为就好比很多同学练的那个，结果就把这个前面不练，那后面只要再弹的时候也不会弹了，这样的。所以而且你还是一样啊，你少了一个节部分，就压下去，先整个压下去，然后开始，或者先弹完以后再压，这是叫兜和弦，然后再来发和弦。发和弦，你只跟我讲说哆嗦拉咪，哆嗦哆拉嗦咪哆。事实上你要记住啊，二指型的是嗦拉哆来咪，二指型呢、啊、也是一样，就好比你弹到西和弦的时候嗦拉哆来咪，二指型，所以你就这样，所以再压下去就是哆咪嗦啦哆，是吧？发和弦，压下去叫嗦啦哆来咪，嗦啦哆来咪。为什么叫嗦啦哆来咪？就 F 调啊，然后再来，那就哆咪嗦啦哆。弹完就再压一遍，表示你已经稍微熟练了，在一和弦啊，然后也是这样手拉哆来咪，一路这样一路下去，那你一样是省掉一个那个这个步骤就对了，你没有弹的，直接就还是一样照那个这样弹啊。我觉得你就先把认真一要弹的，不是这个认真试的，这个弹的滚瓜烂熟的小和弦，你暂时不要去管它的了。你们在花这么多时间在这上面呢，是没有什么用的。就算你弹完之后，我再告诉你，你还是不懂。所以这个你就是先一样一样弹，大和弦弹好，只是然后等你真正了解以后再那个，然后再看你另外一片呢、啊，这个是就是大和弦嘛。而且要弹得滚瓜烂熟，然后再来。还有啊，就是像你，那你已经不错了，就是能够还唱歌，对不对啊？
就已有这种精神已经很了不起了。那你也是一样，弹的时候呢，弹的时候先不要去，就是一边你是一边弹一边唱一边弹呢、啊，其实根本不需要，就是先唱。哆西拉嗦发，嗦拉哆西拉嗦发咪，拉嗦发咪瑞，咪发拉嗦发咪瑞哆。那你就把它背起来嘛，背起来，因为你现在弹的时候，你一定眼睛看着谱，对不对？然后唱着，一边唱，用你一定要又唱的时候又一定用右手弹音嘛，否则你几乎就唱不出来了这样的。所以你就是先你听一下唱片呢、啊，你把音给弹的，你们也要练习一下听个唱片这样的。因为有的时候我音写的时候啊，拍子不见得跟唱片一样，你自己唱片，你自己弹的时候，每个人唱的又不太一样，也许前后一拍后提前往后都无所谓，你知道？你就是好了，我们现在回过头来再讲一下的，很多人学琴啊，他开始学琴，他一定都有他的初衷嘛，对不对？就是哎呀，我之所以学琴，我就希望像学他们这样子，我常常举个，比如说像理查克莱德们的，对啊，大家都弹琴，都希望能够弹得像理查克莱德们那种弹那样弹法这样的，另外一种呢，那个自弹自唱啊，他那个唱得好好这样的。那我现在举这个例子给你们的，比如说啊，我一直鼓励同学，对不对？就是你能够最好你能够挑一些你自己很喜欢的歌呢，然后自己唱。那有些人真的不唱歌啊，那也没办法了。我举个例子好了，我在松山那个什么中山社大，这一次是第二期。所谓第二期，也就是说我们一期也差不多等于说是三个月18周嘛，18堂课就对了，18周，也差不多也差三个月就对了，一期差不多也都三个月这样的。他等于说第二期就6个月呢，六个月，但中间也经过这个，就是一年下来的话，就是有所谓说这个春季班呢、啊，然后再来秋季班呢、啊，然后中间有一个暑期班的、啊、寒假班的、啊、4个班，寒假班算是暑假班之后都短的这样的，就得一期，像这正式的话，就等于说是。18周嘛，就是18周，大概三个月多这样。他是第二期的，那他呢？他已经70几岁了，他已经70几岁了。然后那个就是认真个，我一直强调认真，你弹得滚瓜烂熟的。然后他突然，我看他昨天突然弹一个这个自己，我今天晚上那个他前几上个礼拜唱歌，突然唱一首。Hey Jude, don't make it bad. Take a sad song and make it better. 有没有？他突然唱一个，我蛮惊讶的这样的。因为怎么样呢？这位同学虽然70几岁了，他一开始来的时候也是不太会弹琴的，对，可以说是完全也是不太，就是，但是他在学生的时候。都常常听歌曲呢，这首歌他都听，很多西洋歌曲他都听。所以有些人不听的话呢，你等于说是以前从来没有碰过的。还另外一个也是70几岁呢，但是他是就是所谓以前我讲过那个，我现在举这两个都是同一个班啊。那他是 captain 退下来的，所谓 captain 就蛮大的，就是等于说机长啊，飞机上面最大的一个长官的机长。但是他是没有就是没有接触音乐，这样不是接触这种，不像刚刚那个同学的话，这个他是大学的时候他就接触音乐。那另外一个他就是像这种歌他都一定没听过嘛，对。那他因为大学就听过这个什么黑旧这种歌，他就听，那无形中的话他就这方面他就比他强很多了呢，这样的。所以说呢，那这个好比立足点，每个人接触的吸收的养分不一样，这样的。那他像刚刚那个就唱黑旧这个、啊、他们也都70几岁的，那个他弹的，比如说
那至于说谈的，最起码他最心中的话，他来的学琴的目的，他就有这个喜欢这个啊、哦，能够像这个像这种像这个 Beatles 这样自弹自唱啊，很愉快的嘛，那就是所以说他这种是我是最鼓励同学这种行动，我是最鼓励的，也就是他只要会按和弦，先从按和弦嘛，和弦真的是你要先按，然后再去唱它呢。那我最鼓励这种，因为这种人的话最容易得到乐趣呢。可是你要会有这个，你一定以前都有常常听过歌曲嘛，所以你才有这个能力啊，才会那个。但有些从来不听歌也是，所以我常常说，你心中到底有没有你喜欢的歌呢？你就唱一下子，一边唱一边弹这样的，那这种有些同学就是，他只是看人家，比如说弹那个理财课，他就弹，就喜欢来弹而已。以前也从来没有接触音乐这样的，那就比较辛苦一点。那你就专心的把琴给练好，但是练琴是蛮辛苦的一件事情的。然后再举个例子好了，这个，像这个，像我昨天我在别的地方有一个同学，他说他那个儿子要结婚嘛，今年要结婚了，要办一个这个婚礼，然后他是就他的儿子就对，那爸爸妈妈的话就帮他伴奏呢，啊不错哦，那个爸爸的话没话讲，爸爸是这个口琴吹得很好，啊妈妈的话也不过是就是一样，第二期就对了，在别的地方第二期，他也只能够压和弦呢，对，那我正好可以，因为他那个。这个爸爸的话是吹口琴嘛，口琴吹得很好，所以说就可以了，他只要压和弦就好了。比如说他那个问我说那个什么 perfect， 就是这首歌你如果要独奏的话真的是蛮困难的，你左手你要会打的，对吧，你左手还要会打这个，然后拍子要点上去，那相当困难。那你说哦，那你这样就糟糕，那你要伴奏那还早得很的，对。那我跟他讲说没问题，你可以，你只要会打帅的就可以，就是认真二你把它学好。那这个是基调的呗，你要花点时间，还有好几个月的时间嘛，那把基调练好，比如说。她的老公的话就吹口琴的，哒哒哒哒，滴哒哒滴，哒哒哒，哒哒哒哒，滴哒哒滴，哒滴哒哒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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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滴哒哒哒。那她的老公就是爸爸，就是那这吹口琴就对了，旋律部分就交给他了，那他只要负责弹这个就好了，帅的那效果就很棒了，就可以了呢。所以我说你一定可以练出来的，你只要认真了，认真了非常重要。那你不一定要像这种你要弹这个然后又要弹演奏的话，那相当困难。那少说没有好几年的功夫，你根本弹不出来这样的。所以说呢，
所以说呢，就是我是认为这个你一定要把认真一认真二谈好就可以，就很重要。其他至于说比如说这个其他比如说有些同学你可以多了一个什么就 New Age 啊，很多人喜欢谈这个，因为 New Age 的话有一个好处就是说，因为你这个你的右手不够强，对不对？你就是那这样左手的话就是一拍里面两个音，听起来好像很热闹，很那个，对不对？所以有些人一谈到这个就拼，就是以后就是什么歌都是这种，都练 New Age 的这样的。然后认真二，其实认真二才是最重要的，因为你将来啊，你将来要用这个右手，你右手强了以后，你就可以弹那个，就可以切分音，这样你拍子打好。你如果这种的话，就切分音，右手切分音，有时候切不出来这样的。所以那个认真二是非常非常重要的。那至于说其他的拍子，你就是有空再练这样的。所以我举这个例子就是说，那还有有些同学突然问我说，这个大家都新手啊，老师接下来我们要练什么东西呢？但是我会因为社大这个班呢很多就是程度不一样嘛，有些刚刚学的，有些是学了很久的呢啊，所以我变成是什么都要，就是什么每个程度的话要给他不同的程度谈。所以那他们新同学甚至于他都不知道自己要练什么。那我说你们这个只要你们像你们新同学，你就把那个认真把它弹好，一直弹得很熟练了不要想快，懂不懂？像那个刚刚的美晨的话，就是问我说这个小和弦，我认为你根本没有必要去练小，你就把大和弦先搞懂，就哆咪嗦啦哆，嗦啦哆来咪，注意啊嗦啦哆来咪，然后压了滚瓜烂熟了，不要在那边看来看，那都是没有效果的。你一定要弹得非常非常熟练这样的。然后触键的话，熟练触键，你弹的东西的话，你触键很熟的话，就是听起来就不一样了。那你如果说强记在那边的话，那是弹起来就很难听得懂了。你所以说那个，你就专心的弹它就好，每天把它弹得滚瓜烂熟。好吧，那再回过头来，就好比说这个像我。